好，大家好啊，欢迎来到小李的频道。那么今天的话，给大家主要是介绍一款新的代理软件啊，就是 Headfire。这款代理软件的话，想必大家都不陌生。但是呢，为什么小李现在才出这个视频呢？因为小李本着是想先尝试先体验，然后感觉一下这个代理软件或者工具是不是值得我们分享那么经过小李这么几个月来的分享体验对这款软件还是感觉不错的。那么今天的话小李就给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么一个新的代理软件 Headfire。 好，大家可以跟着小李来操作。首先可以看一下我们视频中的简介，我们会把我们这一篇文章它的地址附在我们视频下面，然后大家点开之后往下走这一个前言，然后第二步就是我们的相关的链接了。好，我们点击进入点击进入。这一个第一个链接讲的其实是我们的 Headfire 的这个官网它大致的给我们介绍了一下它是什么样的。然后它是一个伊朗人发明的这么一款代理软件，在这个 GitHub 上已经有27K 的点赞了，非常多了非常多。那么现在的话，我们看一下它中文介绍是怎样的，什么样的这个官网是没有中文的看到没有？官网是没有中文的官网没有中文。好，我们看一下它 GitHub 上是有中文简介的。好，那么 Headfire 是什么样的一款软件呢？它是基于 Symbox 其实我们上一个视频所讲的这一款内核 Symbox 来搭建的这么一个全平台的这么一款代理软件。 Headfire 在我们的电脑上、iOS 上安卓上还有苹果 iMac 上都是可以使用的，甚至我们的 Linux 也是可以使用的。它的操作界面非常简洁，类似于我们的小猫咪 Clutch。 然后它支持的协议有这么多支持 VLS、VMS、Reality、Regard， 还有我们的 Shazly 它订阅的格式有 Symbox、Victory、Clash、Clashmate 都是可以的，几乎是将我们所能涵盖的都涵盖了所能包含的都涵盖了。那么现在的话，它下载可以通过我们苹果应用商店、谷歌应用商店微软的应用商店都是可以下载的这些下载链接都是有的。好，那么我们现在来正式的看一下如何下载，如何使用它。我们点击这个下载链接。好，点击下载链接会打开它的 GitHub， 它的 GitHub 上将这一个资源展开有这么多种下载方式。那么现在的话，我们直接下载这一款好，我们直接下载这一款就可以了这一款是属于独立包装的。点击这一个下载完成的安装包，点击打开，然后解压一下它。好，解压一下，注意了，它这一个有一个加密的东西是一个相同的我们直接点击覆盖就行了。好，点击关闭，好，完成。现在解压完成之后，有个 Headfire-nest 然后再点击我们这一个 Headfire 的这个 ex 这个执行文件。好，我们点击一下，双击一下它。
好，双击一下它这里就有了。你看一开始我们是卸的，但是它还是保留在这里啊，这个没关系，这个没关系。好，那么现在我们大概介绍一下它这个代理，由于你没有服务，所以看不了啊。那么这里的话，一开始我们要说一下啊，一开始这一个代理的直连是11111啊，大家都知道这一个是我们的Cloudflare 的这个 DNS 啊，其实它有的时候是不行的，有的时候我们直连的话，比如说我们转换一些地址的话是很难办的。那么我们把它设成为4个8啊，4个8，设置为4个8之后，好，我们点隐藏关闭，好，关闭掉了啊，我们重新打开它。那么现在的话，我们就要导入新的配置，对不对？导入配置的时候的话，一般情况下我们可以导入Clash V2Rate 这个订阅链接。那么现在的话，我们打开一下我们的机场啊，这是我的机场。好，我打开我们的机场，我点击这个订阅。好，那么这里的话，我们可以直接怎么样啊？点击复制订阅，我们尝试一下复制订阅，然后我们从这里点击新的配置，然后点击从剪切板添加新的配置，好，点击这个配置。好，那我把这个配置删除掉吧，因为一开始我们这里面有这个配置，对不对？好，我们现在点击添加，从新的剪切板导入，好，你看现在我们是订阅成功了。但是你看我们如果说啊，为什么我会订阅成功呢？有的时候啊，你们可能订阅的时候没有成功，就是我们一开始在这里啊，我们稍微配置了一下，配置了什么？配置了这一个直连的 DNS 啊，把它改成了4个8。好，那么现在的话，现在它相当于订阅成功了，对不对？那么我们现在点击它啊，点击它，我们将这个配置删掉，因为我只有一个机场啊，只有一个机场。好，那么现在我再点击下面这一个导入 Clash for Windows， 但是我们要注意了，虽然我们的机场只是一个导入这个 Clash， 但是没有说导入这个 Headfile， 对不对？但实际上我们来尝试一下，看可不可以。我们尝试一下啊。好，订阅链接我导入，其实发现它是可以的，它是可以的。因为 Headfile 是支持小猫咪的。那么现在的话，我们点击一下连接，看一下，这个机场还是不错的，这个机场还是不错的。好，我们看一下代理，发现这个代理还是有许多是可以用的。注意了，我们这个代理它默认是怎么样啊？选择自动连接。这个自动连接是一般情况下是我们这么多测速它的最高速度最高速度。那么现在我们点隐藏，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代理软件对于我们这个 4K 是否能够正常的播放？我们尝试一下。好，我们把这个声音关掉一下。声音关掉一下，由于我们这一个如果是有声音的，会限制版权之类的好，那么现在的话，我们看一下，好，这视频加载量有8万多。好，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是什么。好，我们先拉动一下进度条。好，拉动一下进度条。好，现在到了9万多，9万多，我们看一下我们 4K 能不能播看呢？是可以看的我们 4K 是可以看的。首先，我们这个机场是没问题的。机场的速度是非常好的。好，然后我们这一个网站的播放 4K 没有任何卡顿，是不是？没有任何卡顿。好，没有任何卡顿。好，我们这个快进都是能够看 4K 的几乎就是不存在卡顿情况。对不对？那么我们为了验证一下小李没有用其他的代理软件，我们把这个代理软件可以看一下，我这里没有其他代理软件，我把这个 Headfile 打开，然后的话我们点击断开。好，点击断开，我们再刷新一下。那么
小李就没办法了，对不对？小李没办法了。好，很明显，已经在转圈圈了啊，已经在转圈圈了，那没办法。那么我们再点击一下连接，哎，我们再看一下。好，现在的话，它应该在测速啊，应该在测速。我们稍等一下。应该要刷新一下，让它刷新一下。好，看这个机场几乎是没有问题的啊，我们这个机场没问题啊。那么下次，好，我们再分析一下。好的，我们重新打开一个。好，我们再搜索一下，哎，这一个离子期的这个视频。好，我们看一下，看离子期的视频，那绝对没问题啊！啊，我们这个4万多不存在卡顿的，我们看4K 视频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好，那么今天的话，对于这款软件啊，在我们这个 Windows 上如何使用啊，那么就是介绍到这里了啊，欢迎大家啊继续跟随小李的这个频道啊，一起探讨学习一下这些生活中啊，或者说我们工作中的一些小技巧、小帮助啊，只要能够帮助到大家，那就是对小李的一件非常值得做的一件事情啊。好的，那么再见了。